5872，啊，我北七你哦。刚刚去领牌，那个先生一直看着我，想问我说这个车牌号码可以吗？我说啊，不就车牌号码吗？现在车牌号码都没有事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我相信什么？但是我一看5872，啊，我北七你哦。难怪他一直问我可不可以。